什么是进法补偿？我在这边跟大家再一次的说明，原住民族基于国土保安、水源涵养、绿化环境、自然生态保育，因应气候变迁以及要配合政府保育政策等等的因素，我们的土地利用受到相关的法律的限制，为了要落实受限者给予补偿的宪法精神，订定了原住民保留地进法补偿条例。第二个，进法补偿可以修法调高金额吗？当然可以，任何的法律修订只要经过立法院三读通过，总统公告实施，我们的政府就必须要依法行政，依法编列预算。除非这个政府是要走向独裁。第三，从3万块调高到6万块，裁员有困难吗？当然没有困难。明年我们来看看，总预算大概3兆2000亿，调高进法补偿才增加26亿，这个是在明年总预算的0.08%。从总预算调整0.08%，就好像蚊子叮牛角一样，一点感觉都没有。我要再跟大家报告，其实104年进法补偿立法的时候，同时也通过了一份附带决议。这个附带决议写的是什么呢？如果需要提高进法补偿金额，应该由开征碳税来支应。碳税明年就要开征了，只是民进党政府，你们始终不愿意面对这一份附带决议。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今年的年初，他讲了一段名言：如果你不在餐桌上，你就会在菜单上。两位院长有要召集和解参会，我很遗憾，提案的委员并没有被邀请出席。我也不知道其他的立法委员有没有被邀请，或者是农民立委有没有被邀请。但是在这里我要大声地说，原住民跟农民绝对不会屈服于政治的丛林法则。今天我要再提醒民进党的立法委员们，请做一个专业的立委，不要胡说八道。我们现在退回去还有监督的总预算是明年，也就是114年的预算，今年113年的预算早就通过了，不要再睁眼说瞎话。